来下一位，你的眼睛会逼死。英哥能听见吗？啊，聊点情感的问题啊，又情感了。本来也不算情感，也是跟家庭有关的。嗯，你说，你先别叹气，别套 buff 啊。就是首先爸爸这个词在我这里从来就是深深印在我心里边的，就没有一个好印象。为啥呢？你的爸爸不好？没有尽到责任，从小就没管过我啊。然后呢？而且他是那种只顾自己的人，啊，很自私的。他对，非常自私的。我现在就是因为从小在他身边待，我现在不经意间有人跟我说过，我妈妈跟我说过，我也现在变得也很自私了。可能是对跟他，因为从小就在他身边待，他从来没挣过一分钱，都是我妈妈出去打工养的我。然后我妈就是从小就不在家里面，基本上看不着他，一年能看到一回。我对我妈就是小时候的印象就是，总他是要走的时候，大包小包拎着要出去打工的时候啊，我抱着哭要跟他去，因为这事儿小时候得过肺炎啊，想我妈。我爸爸是呢一点责任都没有尽到过。后来他就是东北那边嘛，心脑血管病比较严重嘛，他就是得了那个脑出血。然后吧这回更好了。每天就是可哪儿溜达了，就是一只胳膊基本上就是属于压迫的，基本上就是属于废了。一条腿还好一点，慢慢走。还可以，一着急就容易就是那个转筋那种的，炸吧炸吧。然后炸吧，你这形容词，我是真看不起，我就是不笑，我真看不起。然后后来就是那个，因为上了岁数了嘛，四五十岁了，又那个脑出血的后遗症，脑血栓又犯上了，一拍片子，两大边全堵死了，就中间两股大的留了两个道还能动。人吧，你现在说傻不傻，说捏不捏啊，有点小心眼子，之前那种小心眼子还有，然后吧有的时候还傻呵呵的那种。然后吧，我妈是那个在那个就是在我毕业的时候出来自己工作的时候就跟她的离婚的，一直就是扶持到我，就是我那个上完学、啊、我上的。对。啊、本身这个情况你看怎么可能再继续过了呢。而且就这样啊，就这样。之前离之前，我爸还打了我妈一。啊，行，然后呢？就是我妈这打工的钱都基本上都寄回来了。寄回来之后，那年一回来一问，外面的饥荒，一分钱没还。一问全花了。农村，我们在农村住，也不是在城里买房子，就在农村住。我花那么多，我不知道。我小时候才十多岁，我妈都后跟我学的。然后吧，我睡觉还死。那天晚上反正我妈被打得挺惨的，然后喊我来着，我住在我是跟我奶，他一回来的话我就不住我爸那屋，跟在我奶奶屋一起住。然后没听到，我妈就是第二天起来看我妈牙都差点打掉了，就里面就是因为咬的那个嘴里面的伤特别重。后来、就是、妈外面有没有人？没有人，我妈外面没有人。后来他跟你说的还是你就知道？我就知道啊，因为后来我不道德绑架啊，你妈妈这种情况在外面如果有人是合理的，那照理来讲女的在外面赚钱，男的在家还能说是伸手吵吵把火的，不可能大打出手的话，很有可能是因为这个。我妈跟我说过这个事情，她那个是那个就是离婚之前碰到一个合适的，然后正好就是我那个我不是那学业快完事儿了吗，就我完事儿之后他回来说的。我爸那时候反正一说他也就去了，也没多说别的，他也应该也知道自己什么逼样。你说家里面这个环境，然后我再说说我吧。我给我自己不是放点话，你现在不是，你先别说你了，哥们儿，你现所以你上来，你咱俩你想干啥呢？你现在需要啥？我就需要就是你给我，你说家里面现在这个情况，然后吧，我需要你就情感嘛，我就跟你聊聊情感，你就给我点情感支持，给你点情绪价值，是那意思吧？你看
现在可能我问你几个问题。老爸这个病现在有没有那啥，有没有耽误家里面经济情况？他就没挣过钱，家里面纯靠卖地活着。就现在有没有说是就是说负担不起，越走越差吧？目前还能，明年就够呛了。明年给我的消息是重新分地，家里面点地也包不住了啊，包不住。我家人口少，是不是意味着你爸就不久了？我之前就讨论这个问题，他是现在就是因为我一直在外面打工，他在家里面是跟我奶就是两个人对付活着。嗯嗯嗯，家里面兄弟全都该嫁该搬搬。我问你，他俩你几个事儿？行，那我这么问你，我问你个事儿吧。假设啊，我只是假设，假设明天早上你爸闭眼了，他闭不了眼。假设嘛，嗯，对吧？他又不孙悟空，他有什么闭不了眼的？假设明天早上你爸闭眼了，有没有遗憾？没有，太开心了，松了一口气儿。我就说，刚才我就已经说了，我不笑。嗯，是哎，没啥笑不笑这个东西，我告诉你啊，情感这东西是双向。现在就是属于我活着的唯一动力啊！我之前想过轻生，因为我本身我挣不了，没挣到大钱。你可拉倒吧！之前想过这个问题。哎呀，不至于，不至于，别说那个没用的话了。咱既然说到这儿了，就想这个事儿。尽人事听天命。我这么劝你啊，情感是双向的，但是我不能道德绑架你。我跟你情况差不多，我比你不孝。我跟我爸发信息我都不回。我都已经四年没跟我爸联系了。虽然我知道啥情况，我发信息都不回，所以说不经他人苦，莫劝他人善。我是深深明白这东西，但是我不支持你啊，因为讲道理归讲道理。这个你既然说需要疏导归疏导，我从个人角度上来讲，你这么做你不掏看他死病床上没关系，我觉得没关系。如果是我的话，现在就是我也觉得没关系啊。是有一个情况我没说，他是双向的。就是对，他是双向的。还有一个情况我没说，就是刚才说到这儿了，我爸和我奶现在在老家对付活着，靠卖地那点钱。然后吧，我奶肯定是岁数大了，她要一没，我爸没人管了。然后吧，我的话两条路嘛，一是我给他找个养老院，二是我回去，我就我不出外打工了，我在老家挣点那个更低的工资，还得边伺候他。我跟他商量过这个事情，我说你去不去养老院，他说不去。没必要，没必要。你爸有他看得开的地方，你明白吧？他有他看得开的地方，他现在已经知道自己情况了，没必要，完全没必要。你去把你妈伺候好了，是你当务之急。我现在每月工资都给我妈发，我怕卡里留钱，我就我卡里留钱，到时候他要是真是那个看我不对，我已经好几年了。你见人事了，哥们儿。你这人是你把你妈伺候好了，现在这是双向的嘛，一个是爸一个是妈，因为他俩离了嘛，对不对？你把你妈伺候好了，你也是个孝子，好吧？你不用觉得自己不孝顺或者咋地，你不用给自己这个心理压力，你把你妈伺候好了才是孝顺，因为他是双向的，他给你多少你回馈多少，没啥问题。如果从血缘上来讲，从法律上来讲，你可能逃不开赡养的这个义务，但是从这个道德上来讲，你随便，明白吗？你随便，你不能说是像比如说你妈这么对你挺好的话，你说我连我妈都不联系了，那其实那我就没啥好说的。你爸这个情况跟这摆着呢，我这个刚才前面跟你说了，我是能感同身受的。把你妈伺候好了，比现在好，你就做到了。你爸你可以不管，明白吧？已经很几年没管了，口罩这几年我就一直没回去。你爸是你奶的儿子，这个不跟你没有关系。这一层跟你没关系，你把你妈伺候好就行，让她更好。好，明白吧？让她更好。谢了英哥。争取找个稳定的工作给你妈接身边，因为再好你不可能天天打电话，你再啥你不可能天天的这个有这种这个在身边这种陪伴的感觉，把你妈伺候好了，就这一件事，听懂了吗？听懂。谢英哥。不用管，你爸那不用管啊，我支持你不管。好，就下面那也不用杠，你们吧，没经历过这些东西，这个他说这个我确实是能感同身受的，